五官盔甲，五官酷铠，然后这个都还算不错啦。好，那就这个咯，五官盔甲，五官盔甲，因为我之后可以冲加七，然后看看看能不能，我可能也会用点白坊吧，对吧、啊？点白坊试看能不能加七，然后再来放那个成就嘛，再来放成就。OK, go。基本上我目前全部都是做蓝装啦，全部都是做蓝装，全部都是做蓝装。好像转了四次吧，还五次，全部都是做蓝装。来喽，来喽，来喽！这个，这个，这，干！大法官于铁雄表示最后了，干！这个太扯了！欸，我现在人在网咖，我真的很想。想叫你知道吗？哇操嘞！欸，他怎么没有特效啊？我想说我转到好东西应该有特效啊，结果是这样的。那这个是这个是终身武器，我怎么不选恶魔双手剑？真的，哇靠！恶魔王双刀欸，这是我第一把恶魔王系列呢、欸，我现在就只有看到获得恶魔王双刀这样子而已啊，没那么快嘛。OK, 是这把真的算是，我觉得啦，我觉得是黑妖可以用一辈子的武器。这个比你转到恶魔王双手剑对骑士的效益还高，对吧、啊？因为这个打人打怪都好用，有了啦，有了呀。跳出来了，跳出来了，哇！是不是？真的最后了，真的最后了。黑妖叶子吃超凶的，我不管黑妖吃的凶不凶啊，因为你看我骑士都玩到叶子还有六千多了，黑妖顶多就剩下一两千吧。法官不要砍角色了。